一条条的尾鱼过磅后再检查，但这可不是称重，怎么简单，而是渔业署为了早日解除欧盟IUU渔业不合作黄牌警告，极力推动的打击非法渔业活动。2017年上半年，财阀最重的就是这艘东港渔船，被罚了400万元。那当目前我们限给他限额是10吨，但是他卸下来以后，经过我们同仁这边检查人员测量过以后，超过15吨。 也就是说，他超过我们这个比例高达50%以上。而另外一艘也被罚很重的，则是南方澳的渔船，因为鲨鱼鳍跟鲨鱼身的比例高达17.4%，超过规定的5%，也被开罚120万。渔业署表示，依照新的渔业法规，已经开罚共24件，但也有业者不满，因为东港的一位老船长只是晚了一天缴交卸鱼报表，就被开罚了130万元。他们对说一些报表方面的。 没有办法在及时，或者是如果没有办法按时，或者是缺漏了任何报表，他们的心里面会多恐慌。如果泄渔声明没有依照相关的规范执行，我可以跟各位保证，我们所有的政府的渔业统计资料都是不正确的。当你都是不正确的时候，你怎么对国内跟国际有所交代？ 渔业署态度强硬，坚持需要依法执行，台湾才能早日脱离黄牌警告国家。但看在渔民眼里，如何在取缔非法跟改良行政程序中做出合乎情理法的裁罚，才能有效地改善台湾渔业环境的体质。